根据俄罗斯卫星通讯社在12月21号的报道，普京在访问白俄罗斯时表示，俄罗斯将对白俄军队飞行员进行培训，以便他们能驾驶可以挂载核武器的战机。与其一同抵达白俄的还有一套 S-400 防空系统和伊斯坎德尔导弹。白俄也在当天就发布命令，禁止民众进入该国与乌克兰交界的边境地区。这一连串的操作无一不反映着俄罗斯对明年的俄乌战争的准备。难道白俄是终于忍不住要参战了吗？对于白俄的异动，波兰又是什么反应？咱们接着往下看。首先呢，俄白两家的关系大家都清楚。如今俄罗斯协助白俄培训飞行员，以驾驶配备特殊弹头的战斗机，也是对白俄核打击能力的强化。在当下俄乌战局愈发焦灼的当前，白俄的核飞机无疑让乌克兰及其盟友十分难受。除去给白俄罗斯培训飞行员之外呢，俄罗斯也对白俄的总体军力进行了强化。在会晤中，卢卡申科还表示，普京为白俄罗斯提供了伊斯坎德尔短程弹道导弹以及 S-400 防空系统。长期以来呢，白俄的军力不足，导致该国只能背靠大哥才有安全保障。如今自家大哥已经跳进了战争的泥潭，做小弟的白俄也得表示才行。有了以上这些武器的援助，白俄也是有了一些底气去面对旁边的波兰。除去为白俄罗斯培训飞行员和提供先进武器装备之外呢，普京还宣布，目前俄军已经与白俄军队制定了联合军事计划，并且双方同意继续共同采取一切必要措施，以确保适当的安全。对于这句话呢，大兵的理解是，白俄如今就算是半条腿踏进了俄罗斯的大船，再加上普京前几天也公开表示，称俄军的特别军事行动已经到了极其困难的时候。根据美国媒体报道称，最近呢，俄军的第200独立机步旅已经在这次俄乌战争中全军覆没了，有70%军备被摧毁或者缴获，其建制已经被完全破坏。如今俄军阵亡人数已经突破了10万大关，坦克损失呢也正式迈过了3000这个数字。如此紧迫的前线局势，也让很多人认为俄罗斯总统普京这次出国有搬救兵的嫌疑。在接下来的战争中，白俄很有可能会与俄军合作，从白俄罗斯方向对基辅发动新一轮的地面攻势，就像俄乌战争初期的那样。虽然这种消息并没有确凿证据，但是在白俄罗斯境内，俄军和白俄罗斯军队进行联合军演，此举已经对乌克兰造成了实际上的军事牵制。无论乌克兰如何判断俄军下一步的行动方向，他们都必须在国境北部保留一部分兵力，以防止遭受白俄方向的袭击。那么白俄罗斯有多少飞机可以用来搭载核武器呢？关于这件事其实早在8月26号就有了眉目。卢卡申科在当时曾经说过，白俄罗斯不少的苏制攻击机已经进行了改装升级，现在可以携带核武器了。根据目前的媒体公开报道，白俄理论上有3种飞机可以用来搭载核武器，而这次俄白双方谈论最多的是白俄的苏25攻击机。该机型呢，早在20世纪80年代就曾被用于测试携带核弹，其中包括为飞行员添加特殊屏蔽和其他修改。但是这种改型呢，没有批量生产。目前白俄空军装备60多架苏 25K 和苏 25UBK 飞机都可以进行改装。不过这种攻击机的作战半径较小，在空中主要被用于近距离空中支援。如果用这款战机搭载核弹，恐怕效果并不理想。毕竟这款战机的突防能力有限，即便是带着核弹，也很难打出什么有效战绩。而除了苏25之外呢，白俄还有第2种选择，那就是苏24。早在今年8月就有消息传出，白俄总统卢卡申科想要将苏24进行改装，以方便他们携带核武器。在苏联时期呢，苏24确实是能够携带战术核武器的，执行核打击任务。在苏联解体后，白俄罗斯空军继承了35架苏24，但是由于白俄没有该机的生产线，最后使用该机挂载核弹的事情也就不了了之了。因此综合如今白俄的机库，最适合挂载核弹的飞机是苏30，该机的突防能力相较于苏24和苏25更强，并且白俄也在2020年的时候接收了4架苏30 SM， 未来随着与俄罗斯的深度绑定，可能还会获得更多。这种战机属于多用途战斗机，载弹量达到8吨，并且航程更远。俄军的苏30 SM 就有携带模拟核航弹的训练，并且该机可以携带西比内电子战吊舱，可以说是白俄空军中最后的牌面了。
不过，从这次俄乌战争中俄军战机的表现来看，即便是苏20战机在如此高强度的对抗环境下，也很难对乌军严密设防的目标投放核弹。这也是伊斯坎德尔导弹系统来到白俄的原因。而除了搬救兵之外呢，俄罗斯本土媒体也在12月21号报道称，俄罗斯国防部部长绍伊古试图将俄罗斯武装力量总兵力扩充到150万人，其中有69.5万人是职业军人。在会议上，绍伊古表示，为了应对芬兰和瑞典加入北约，俄罗斯需要采取措施，在俄西北部建立相应的部队集群，甚至还有必要建立2个新的军区，也就是莫斯科军区和列宁格勒军区，以及组建3个摩步师，同时在西部、中央、东部军区和北方舰队的7个摩步旅必须重组为摩步师。在空降部队中，俄军还需要额外组建2个空降突击师。克里姆林宫在一份通告中表示，本次会议将总结俄罗斯武装力量在2022年的行动成果，并且制定2023年的任务。参加这次会议的有俄罗斯武装部队各军区和各军种的指挥官、俄罗斯中央军事管理机构的负责人和俄罗斯联邦行政机构的代表，另外还有约1.5万名俄军人员通过视频连线的形式参加了这次会议。对于白俄的事情呢，其周边的乌克兰和波兰2国也十分在意。乌军少将在普京抵达白俄后就放出话来，随时准备应对来自白俄方向的进攻。在乌克兰的假设中，俄军很有可能会在明年2月底从白俄向乌发动攻势。而波兰方面就更狠了，其国防部声称将计划在明年3月份吸引20万人参加军事演习，来震慑俄白2国。在波兰政府的命令草案中，这20万人当中，预备役军人和完成兵役的人员限制数为3800人。那么这时候问题就来了，波兰要去如何动员这20万大军呢？如今波兰的正规军人数只有12.5万，就算是加上了准军事部队，也只有16万。虽然其预备役还有10万，但是此前的草案也限制在了3800人。剩下的人去哪儿找呢？这就不得不提到波兰在俄乌开战后的一系列积极备战行为，进行了隐性动员，不仅向美韩2国购买了大量先进武器，还预备将军队人员扩大至30万。如今看来呢，波兰的动员潜力还是很大的，其一旦完成扩军，波兰的军队规模将一举超过英法德意4国。再加上这10多年来，波兰还向美国、英国采购了价值174亿美元的国防合同，包括2个爱国者导弹防御系统、4架黑鹰直升机、32架 F-35、250辆 M1A2 主战坦克和3艘3-1型护卫舰。新的主战武器到位后呢，波兰将拥有欧洲最强大的陆军，超过因战事而元气大伤的俄罗斯陆军。资源受到倾斜的波兰陆军只能让海军和空军受到冷遇。与自家陆军比起来呢，波兰海空军的规模小了很多，先进装备也不多。这一点呢，除了俄罗斯的原因之外，其实与波兰自身战略也有很大关系。毕竟对于波兰而言，也无需去谋求发展什么远洋海军。其海军当前主力舰是2艘来自美国海军的佩里级护卫舰，以及3艘尚未交付的英国3-1型护卫舰，一旧一新2艘轻型护卫舰，再往下呢就是3艘导弹快艇、20艘反水雷舰艇。而波兰的海岸防御有整个北约罩着，所以也无需担心这方面的问题。至于在空军方面，波兰空军的实力还是要强于海军的。空军的中坚力量是36架美国造的 F-16， 未来还有32架美国产的 F-35。和48架韩国制造的轻型攻击机 FA-50， 购买 F-35的协议在2020年1月签署，价值是46亿美元，包括培训、后勤和飞行模拟器。这些飞机将在2024年到2030年之间交付，届时波兰将成为第10个拥有 F-35的北约成员国，对俄空军的威胁也直线上升。毕竟如今俄空军的苏-57能形成多少战斗力还犹未可知。如果是俄空军要用苏-35等飞机对付波空军的 F-35， 其惨痛后果是什么？不言而喻。换句话说，波军依靠有限的 F-35战机就能弥补其空军机队战斗机数量方面的不足缺点。如果俄空军和波空军爆发空战， F-35将对俄空军战斗机部队构成严重打击。作为5代机 ，F-35优势是毫无疑问的，
除非俄空军快速扩充苏57机队的规模，否则打击装备五代机的 F-35的波兰空军难度是相当大。不过相比于其他美式战机，韩国战机的订单似乎显得十分突兀啊。其实在最开始的时候，波兰是希望购买更多的 F-16的，但是制造商洛马公司的产能远远跟不上世界各地的订单。远的不说，波兰南面的邻居斯洛伐克还等着全部14架 F-16在2025年前交付呢。正因为如此，韩国的快速交付能力就成了 FA-50被选中的决定性因素。第一批 FA-50战机将在2023年年中交付。这款 FA-50战机呢，是来自著名的 T-50金鹰式教练机，后者呢由韩国航空航天公司和洛克希德马丁公司联合制造，用到了很多 F-16的技术，就连驾驶舱仪表盘跟 F-16都有许多共同之处，但是在造价和使用成本方面呢，都是大大低于 F-16的。这也代表着波兰的 F-16飞行员可以在 FA-50上进行低成本训练。除了以上这些战机外呢，波兰空军还有23架苏联造的米格29以及32架苏22战斗轰炸机。随着俄乌战争加剧，波兰也是随时准备将它们交给乌克兰。尽管最后美国否决了波兰援助米格29的计划，但是军事分析家们断定，波兰已经将米格29的几乎所有备件都已经送去乌克兰了。这次波兰陆军的扩充对于北约和乌克兰而言都是一个好消息，各国的负担也可以随之减轻。而且如今随着俄军在乌战场上的接连失利，波兰对俄罗斯的心境也已经与2014年克里米亚危机爆发时完全不同了。当时波兰对俄军的神速进展感到焦虑和恐惧，时过境迁，庞大的俄军在乌克兰进展不顺，且日益被削弱。波军呢打心底已经没有那么恐惧了，甚至还有不少志愿军前往俄乌战场试一试俄军的成色。据了解，波兰之所以将2023年的演习定在了3月27号，是为了和乌克兰打配合。这个时间呢，将成为乌军发动新攻势的理想时期，届时北约将为乌军提供新武器，同时乌克兰那些前往其他国家受训的士兵也将返回国内，再加上波兰的军事演习会牢牢牵制住白俄和俄罗斯的注意力，届时乌克兰才能真正的放开手脚与俄罗斯一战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大家认为白俄最终是否会参战呢？欢迎在下方评论区留言。对本频道感兴趣的朋友，请点击下方的订阅按钮。我们下期再见。